太快要瘋掉，你是我唯一的生存心跳，無視這壞離規矩，通通燒了，只想證實這份愛未曾輸掉。霓虹夜下燃燒這軀殼，不顧一切擁抱着這份險惡，這一秒鐘瘋狂到全沒約束，這是我對人生最硬勁的反駁。誰人話過後生太過衝動，話我這種幻覺最終得個夢。我不信命運，不信天意弄人，我只信你眼淚那道不滅的紅。舊有規則全部應該粉碎，所有期待亦要徹底質疑，像粒流星黑夜之中相撞，完盡了生命才活得最乾脆。人生到底算什麼？是按部就班虛偽地活過，還是隨心而行尋回真？